你不说只要我醒来之后记得自己说过的话就来找你吗？子树，我知道我之前让你很失望，但是希望你能再给我一个机会。我要让你做全世界最幸福的小公主。谁说我们周医生不会说甜言蜜语？这不说的挺好的吗？这不是甜言蜜语，这都是我心里面真实想说的话。我是一个很愚钝的人，有时候爱意已经遍布全身了，心却还冰冰凉。但认识你之后，我才真正的看清自己的内心，原来我的心里早就全是你了。子卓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Of course.